娘，江雨薇不会是死了吧？不能吧？我只是轻轻一推，他这贱骨头怎么这么不经推呀？啊，娘，快看，他后脑撞到门槛上了，好像流血了。哎，你小点声，先别慌，我看看。李翠花抿紧了嘴唇，走到躺在地上的江雨薇身边，用脚试探性地踢了他几下。喂，你别装死，就算死你也得嫁去抵债的。娘，可别让他死，若是他死了，爹非得让我嫁给宁家那个战死鬼，我可不想当寡妇去给人家养孩子呀。此时江雨薇只觉得眼前一片白光闪过，浑身散架了似的疼痛。刚才我不是还在和拿着刀枪闯进家里要抢了我的救命粮去接济弟弟的爸妈吵架吗？难道爸妈为了那个败家子弟弟还是对我动手了？即便是末日，即便他们知道那是我仅剩的救命粮，他们也不愿意让自己的宝贝儿子饿一顿肚子。这就是我的亲生爸妈了。娘，他好像还有一口气。李翠华正要松一口气，便听着院外吵吵闹闹的，是宁家来接人了。此时李翠花也顾不上多想，端起手边装满水的盆子，猛地朝江雨薇脸上浇去。贱骨头，还装死，快给我起来！江雨薇被这盆冷水一浇，瞬间一个机灵清醒过来。瑶瑶，别傻愣着了，赶快去给她换上嫁衣，把头包扎一下，拿一个盖头一盖便是，快些！我先去外面应付那些死婆子。李翠花一推开柴房的门，便被院子里一堆婆子冲上来围住。我说亲家，你可不能反悔呀，咱们可是说好了的，用你家闺女抵江老头欠下的赌债。亲家莫急，哪家姑娘出嫁不也得收拾一番不是？快了，马上就出来了。哟，我们家宁老大都死在战场上了，左不过嫁过去也是要守寡的，又何必费劲收拾呢？说罢，陈桂香便也不再催了，直接在院里找了把椅子，稳稳当当坐了下来。二郎腿一翘，便伸手往口袋里掏出一把瓜子嗑了起来。李翠花却一刻也不想等了，直接转身小跑到里屋。瑶瑶，陪他去宁家村，路上你拽着他点儿，免得让他跑了。好，你放心吧娘，有我盯着，他跑不了的。说罢，江瑶瑶便粗鲁地拽着江雨薇往院子里走去，边走还不忘在她耳边小声说道：好姐姐，今日你便要去宁家守寡了。不过听说呀，那个战死鬼宁老大还有一双儿女嘞，想必你的日子也不会好过了。我的日子好不好过不用你操心，如今爹娘将我嫁去宁家抵债，咱们家的名声在这十里八村也算是臭了，你还能妄想找个好婆家不成？江瑶瑶听着江雨薇这话，似乎是意识到了眼下自己的处境也没好到哪里去。哟，还真装扮起来了，快些走吧，已经耽搁不少时辰了，家里那边该等急了。陈桂香在前面带路，众人走了约莫半日才到了宁家。娘，怎么耽搁了这么久？杏儿都吵吵着饿了要吃饭呢。喏，还不是人家身子金贵，来咱们家守寡还要穿身红嫁衣呢。哼，到了我们宁家，可不论什么金贵不金贵的，都是庄子里出来的，家里活计这么多，娶你回来就是要干活的。这位嫂嫂说的对，咱们都是庄稼人，哪有不干活的道理？况且我爹是欠了你家银子的，我姐嫁过来自然是要将欠你们的银子赚回本来的。你们尽管放心使唤她，你别看她身子瘦，她力气可是一大把呢，我们家的脏活累活都是她来干的。哎呀，这位便是江家妹妹吧？看你说话定是个明事理的，
就留下来一同吃午饭吧。江瑶瑶见他们这一家人个个都不是善茬，生怕他们将自己也扣了下来，只是要了欠条，便匆匆赶回江庄了。江雨薇只觉得肚子有些饿了，便猛地将盖头扯下来扔在地上，径直走到了饭桌前。刚要用勺子去盛盆里的米饭，便听到一声尖叫：哎，你疯了！咱们做媳妇的哪有资格吃米饭？只见孙氏一个箭步冲上去，夺下江雨薇手中的碗和勺子，转身走到了锅台旁，用勺子在锅里浅浅地舀了半碗米汤。吃吧，大馋丫头。江雨薇皱眉，看了看眼前的半碗米汤，一口气喝了下去。不行，还是觉得饿，便直接拿起筷子开始夹桌上唯一的一盘肉菜。孙氏见状刚要去拦，被江雨薇一伸脚便绊了个趔趄，直接摔倒在桌前。在院子外招呼客人的陈桂香听见了厨房的动静，便进来查看。娘啊，这个女人欺负我！我何时欺负你了？是你一直不懂尊卑，大喊大叫。如今我嫁到宁家，怎么说也是你的大嫂，怎么连饭都不让我吃饱？江雨薇一边说着，一边不忘将桌上的肉菜端到自己面前，津津有味地吃了起来。陈桂香见她一个嫁来抵债的媳妇儿，竟然还敢吃自己留给二儿子的肉菜，顿时便气不打一处来，拿起立在灶台边上的烧火棍，二话不说便要朝江雨薇打去。江雨薇听觉十分灵敏，虽然并未转头，但是她也听到了身后棍子挥动的风声，直接伸手扯住了要落在自己身上的棍子。哼，你们宁家倒是好笑，新媳妇进门第一天就不给吃饱饭，还要动手打媳妇儿。你个娼妇生的小杂种，我看打你都是轻的，进门第一天就敢跟婆婆顶嘴，日后没有男人管辖你，你还要上天不成？哎呀，我那苦命的大儿子哟，你死了倒是轻快，留下一双儿女，让我个老婆子怎么养啊？我本想着给你娶个媳妇儿进门，也好让你的儿女日后有个人看管。如今看来，这女人也是个有娘生没娘教的野杂种。在院子里吃饭的村民们听见了这边的动静，也都顾不上吃饭了，忙起身凑了过来，趴在窗边站在门口往里看。哎，你说这陈桂香又在闹啥幺蛾子呢？这还用说，这是想给新媳妇儿立规矩呗。我可听说那江家大闺女是个老实本分的，这以后的日子怕是要难过喽。可不是嘛，你还不知道那宁老大前一任的老婆是怎么死的吗？哎呀，你可小点声，别被陈桂香听见了，找你麻烦。村民的小声嘀咕都一字不漏地落入了江雨薇的耳中。江雨薇走到了陈桂香面前，用力将她扶了起来，笑着说道：娘，地上凉，可别染了风寒，你怎么骂我都成，只是千万别气坏了身子。哎呀，你这个死丫头，你要捏死我呀！你松手，你快给我松手！江雨薇嘴角微勾，猛地一松双手，本还在拼命往后挣扎的陈桂香瞬间失去了拉力，一下子就跌坐在了地上。只听得一声脆响，竟是陈桂香的尾巴骨被硬生生的给摔断了。娘，你这是怎么了？我可都是为了你好啊！你生媳妇的气，不想让媳妇吃饱饭，你打我骂我都行，可是你不能折磨自己的身子呀。哎，我说陈婆子，你差不多行了，哪有新媳妇到家第一日就不让吃饱饭的？就是，你就是要立规矩，也得等这大喜的日子过了再说呀。哎，这大媳妇看着就是个老实孝顺的，以后有苦日子受了。走，吃饱了都走，我家的事儿还轮不到你们来指责。众人见陈桂香又开始撒泼，便也不想同他计较。宁老头送走了众人后，
也觉得面上无光。人都走了，还坐在这里撒泼给谁看？呸！我撒泼？我都后悔娶这个丧门星进门。你看看他刚进门就把我们家弄得鸡飞狗跳，我现下都疼得起不来了。快，老头子，扶我进屋躺躺。哎呦！江雨薇见陈桂香此时疼的也没心情管自己，便起身拍了拍身上的灰尘，径直往里屋走去。刚进屋门，便看到角落里蹲着2个面黄肌瘦的小孩。以后我就是你们的娘了，你们叫什么名字？我叫宁昭，她是我妹妹，叫宁婉。江雨薇笑着拍了拍宁昭的头，将他们俩扶起来，拉到了炕边，从怀里拿出了一块饼子，分成2半，递到他俩手边。谢谢你。江雨薇看2人已经吃完，便笑着将他们抱上了炕，把他们脚上那双破烂不堪的鞋子脱了下来，寻了帕子沾湿了水，替2个孩子擦洗了脏兮兮的小脸和小手，又打了盆水让他们洗脚。2人从没被这样照顾过，都呆愣愣的任凭江雨薇摆布。好了，咱们早些睡觉，明日先去寻些草绳来，替你们编新鞋子。见2个小家伙乖乖上床后，江雨薇便将桌边的蜡烛熄了，也上了床。在梦中，他走到了一个茅草屋前，下意识的就推门进去，看见门口处有一个小溪，不知怎么的就觉得有些渴，便趴在小溪边喝了几口水。几口水下肚，顿时觉得全身通畅，头好像也不那么疼了。江雨薇又起身走到茅草屋后，看见了一片空地，随后便抬头看到空中飘着一行字：欢迎宿主来到专属空间，赠您良田1亩，灵泉1汪，快点开垦吧。江雨薇身子一僵，难道这个就是传说中的空间吗？他正思索着，突然听到了一声巨响，意识猛地从空间中抽离出来。你这个赔钱货，都日上3竿了还睡着，快点起来割猪草去，没听见院子里的猪饿得直叫唤吗？奶奶，您别生气，我们这就起床去割猪草。别急，娘来帮你们穿，睡个觉都睡不清闲，看来今日要在这门上安把锁了。你这个贱货还安门锁，我看你是长本事了，磨磨蹭蹭的干嘛？想偷懒？江雨薇依旧不搭理在一旁气急败坏的陈桂香。先去吃饭，猪饿一顿没什么，你们俩正是长身体的时候，可不能饿着。陈桂香见江雨薇竟然如此敢忤逆自己，拿着鸡毛掸子就要朝江雨薇身上打去。怎么，是昨日摔得不够疼？好你个不孝的小贱蹄子，你刚进门第1天你就敢忤逆婆婆，你这是大不孝。既然你无情，也别怪我无意。我那死去的儿子病苦啊，人都死了，还要娶你这么个丧门星进门，我呸！嘿，你能不能注意点卫生，别随地大小谈，要吐出去吐啊。江雨薇收拾完了炕，一把推开了堵在门口的陈桂香，往厨房走去。刚进厨房，便看见宁家众人其乐融融地坐在饭桌上吃饭，而2个小家伙却被赶在灶台下面蹲着，眼巴巴地看着他们吃。怎么，他们不是你的亲孙子？还是宁老大不是你的亲儿子？怎么会呢？老大是我一手拉扯大的，要不是他，咱们宁家哪能出得起人去当兵？哼，这么说来，你还挺有自知之明的。那你应该知道，宁老大是为了整个宁家才去当兵的，他的牺牲和付出，你们难道就不应该有所回报吗？大媳妇说的这是什么话呀？
老大当然是我们亲儿子，这俩孩子也是我们的亲孙子。你娘替你们盛饭，还不快接着？两个孩子见状，忙接起江雨薇手中的米粥，就大口喝了起来，生怕喝慢了被别人抢去似的。看来娘要多赚点钱，能养活你们两个小家伙。吃罢了早饭，江雨薇便让宁昭领着自己去寻能做草鞋的材料。宁昭从昨日见到江雨薇就觉得她这个人好像不坏。自从她来了，自己和妹妹都吃了2顿饱饭了，心中如此想着，宁昭便主动伸出小手去拉江雨薇的手。3人走了不久，江雨薇就发现了一处长满了蒲草的池塘。江雨薇忙脱下鞋子，挽起裤腿，撸起袖子便下了水。2个小娃在岸边坐着，只看着江雨薇在水里不停地挥舞着镰刀，不一会儿便割了满满1背篓的枯蒲草。娘，你真的很了不起。走吧，咱们再去割些猪草，就回家去给你们做鞋子。一群在半坡上挖野菜的妇人们远远地看见江雨薇过来了，便小声嘀咕道：哎，快看，那不是宁家刚进门的大媳妇吗？这是成亲第2日就出来干活了。哼，那陈桂香的歹毒样子，怎么可能让她过上安生日子？江雨薇远远的便听到了他们议论自己，不动声色的带着2个孩子上前去打了声招呼，冲他们笑了笑。我说你呀，看着就是个老实本分的，可别被你那婆婆给欺负了。哎，就是，你都不知道她是怎么治这俩孩子亲娘的。哎，您知道这俩孩子的亲娘是生什么病走的吗？嗨，你别听你周婶胡说，她呀就是嘴上没个把门的。江雨薇看那周婶似乎还想再说些什么，就被身旁的人拉走了，只得先赶紧割完猪草，带着2个孩子回家。进了家门，他先让宁昭去喂猪草，又将背篓里的蒲草尽数倒了出来，搬了2个小凳子坐在院内。江雨薇凭借着前世看求生视频的记忆，拿着蒲草替2个孩子量了大概尺寸就编了起来。小孩子的脚本身就小，加上江雨薇手快，很快便编好了2双小鞋子。昭儿、婉儿，快来，你们试试这鞋合脚吗？2个孩子听说新鞋子编好了，都一脸兴奋地跑到江雨薇身边，双手郑重地接过自己的鞋子。娘，你看他们抢我的新鞋子。不，宁心，这不是你的新鞋，这是娘亲做给我们兄妹的。哼，这家里所有的新东西都是我的，你们俩凭什么跟我抢？你平时就这样管教你的孩子吗？让他如此蛮横无理，欺负家里的其他人。小孩子之间抢东西是正常的。再说了，在宁家，心儿就是比这2个赔钱货讨喜。哼，1双草鞋而已，让心儿稀罕够了，再给他们也不迟啊。即使是小孩子，也不能这样蛮横无理。更何况宁昭和宁婉也是这个家的一份子，他们的东西也有权利得到保护。你不能因为心儿是你的心头肉，就一味的纵容他。你看看他俩的鞋子都破成什么样了，怎么没见你这个当婶婶的给他们换双新鞋？新大娘凶，新大娘坏，以前的大娘都是把新东西先给心儿的。你这是什么话？我怎么教孩子，难道还由你来指手画脚？这些草鞋本来就是给贱人穿的，心儿是我们宁家的宝贝，为什么和他们抢？这鞋是你们的，应该属于你们，没有人可以随意抢走，放心吧。乖，别难过了。既然明天要赶集，娘就把剩下的蒲草都编成草鞋，咱们拿到集市上去卖。卖了钱，娘就给你们俩一人做一身新衣服，让你们穿得漂漂亮亮的，好不好？次日清晨，天刚蒙蒙亮，江雨薇就被宁昭喊醒了，顾不上吃早饭，只用背篓背上了昨晚编好的草鞋，
带着2个孩子就往集上赶。他们3人仅用了半个时辰便抵达了目的地。江雨薇刚找了个摊子将草鞋摆下，便来了一对气势汹汹的母子。那男子见江雨薇一个女人带着2个奶娃娃，便二话不说，直接上前掀了他的摊子。哎，你这不长眼的死娘们儿，老子的摊位也敢抢？这位大哥，你说这里是你的摊位，可有何凭证？哟呵，凭证？我告诉你，我这张脸就是凭证。我说这摊子是我的就是我的，你废他妈什么话？还请各位乡亲们评评理。他一个男人欺负我一个带着2个孩子的女人，还掀了我们的摊子，硬说这是他的摊位，可明明就是我们先到的。你少在那里装可怜了你！江雨薇眼角一挑，身形轻巧的一侧，那婆子顿时失去了目标，一个踉跄摔倒在地，疼得直哼哼。那男人见状，立马放下手中的篮子，急忙上前想要扶起他的亲娘。江雨薇却趁人不备，巧妙地伸出脚一绊。哎呦，你这死儿子，是想把你老娘压扁吗？哎呦，母子俩真会玩花样，摊位争不过，难道还想联合起来讹诈我们孤儿寡母吗？各位乡亲，你们可得给我们孤儿寡母的做个见证啊！他们母子俩是自己摔倒的，与我们无关。没错，牛二一直就喜欢欺负孤儿寡母。孩子，你别怕，我们都看见了，他们是自己不小心摔倒的。众人七嘴八舌地议论着。突然间，一名身着官服的男子闯入了人群。都让开，别在这等到！发生什么事了？快告诉我！江雨薇见是巡街的捕快来了，忙上前拉住他的胳膊，将方才发生的事情一五一十地说给他听。牛二扶着他母亲爬起来，刚想要反驳，就被那捕快瞪了一眼。牛二，你刚从牢里放出来不久，难道今日还想进去？官爷，这是哪里话呀？俺可是老实本分的人呐。牢里那地方不适合俺，真不适合俺呐。你少给我闹幺蛾子，快些向人家赔罪。还有，记得将这摊子复原。对不起。随后当着捕快的面，不情不愿地将方才自己掀翻的草鞋一双双摆好后，又冲捕快拱手行礼，这才拉着自己的老娘快步走了。乡亲们看看呀，这些都是昨日刚编好的草鞋，我家孩子都穿着呢，很舒服。今日我们就是穿着这草鞋走到集上的，完全不累脚。家里有孩子的可以给孩子带一双回去。娘，这双鞋上有小兔子，我喜欢，我想要。这些都是我娘亲手编的，很好穿的，你试试看。哈哈，都来看我的草鞋，有小兔子。众人被他这么一吆喝，都看了过来。有领孩子的妇人都被孩子们央求着买双新草鞋。打听了下，这草鞋只卖10个铜板一双，和普通草鞋的价格差不多，便都纷纷掏钱来买。才一上午，就将昨晚做好的10几双鞋子都卖完了。都是娘不好，现在咱们有钱了，下次咱们来赶集就坐牛车来，也不让你们饿肚子。走，咱们去吃好吃的去。江雨薇见自己摊子旁边就是一家卖包子的，咬咬牙，直接拿出了2个铜板，买了4个包子，便坐在路边和2个孩子吃了起来。3人吃饱了之后，江雨薇就拉着2个孩子去了布庄。今天只赚了1两银子，所以不能给孩子置办太多东西，他还要留下本钱，日后也好做点别的生意来赚钱。买完东西，江雨薇就拉着2个孩子去坐回村的牛车。呀，大嫂今日不在家里给婆婆帮忙，颠颠的领着2个孩子来集市干嘛？既然你如此心疼婆婆，你又如何不在家中帮婆婆做事，偏要颠颠的带着宁心来集市呢？我今日是来赶集的，哦对了，是婆婆让我来的。哦，果真如你所说。那是自然，婆婆向来心疼我，
平日里总是让我带着宁心来赶集，倒是你，没有婆婆的准许，你还这样大手大脚的花钱，足足买了1背篓的东西。看你回去，婆婆怎么说你？经孙氏这样一提醒，江雨薇自然想到了陈桂香那副嘴脸，如今只能在回家前将东西藏到空间里，用的时候再取出来。牛车刚进村口，江雨薇就带着2个孩子下车了，又冲孙氏喊道：我还要去割些猪草，今日还没喂猪，你同我一起去吧。割猪草本来就是你的活计，如何又要拉上我一起做？哼，我可不去。江雨薇看着牛车往村里去了，便放心地牵着2个孩子去割猪草了。他先让宁昭牵着宁婉去前面的坡上割草，自己则是背着背篓找了个没人的地方，将背篓里面的东西都放进了空间，才去寻2个孩子。宁昭见江雨薇的背篓空了，面上一惊，咱们今日赚钱的事情可不能同家里的人说，还有咱们在集上买的东西我都藏了起来，等用的时候我再偷偷来取，免得被你们奶奶知道了全部都抢了去。放心吧娘，我不会说的。昭儿乖，今日多亏了你陪娘一起去卖草鞋，日后娘赚了钱就送你去读书。江雨薇刚迈进门槛，便听到了陈桂香尖着嗓子在院子里骂人。那个小娼妇，她也配去赶集？莫不是她身上还藏着银子呢？去，给我搜她屋子去！婆婆这是说谁？你还知道回来？家里一整日都不见你人影。媳妇儿去割猪草了，今日猪草有些少，费了些心思，所以回来晚了。娘，就是这个背篓，我明明看见她买了1背篓的东西，你快过去看看。陈桂香闻言，眼睛一亮，转身就要往门口的背篓走去。婆婆就这样不信我，方才还要来翻我的屋子，现在就被人挑唆的来翻我的背篓。你也不想想，若是我娘家有银子贴补我，又何苦将我送来宁家守寡？你当真看到了她那背篓里都是买的好东西？娘，媳妇儿敢肯定是她瞒着娘藏银子了，你去翻翻看就是了。我才进门几日，你们当真是想像逼死宁昭亲娘那样逼死我？你说什么？你胡说什么？可不敢出去乱说。谁在你耳边嚼舌根子？江雨薇见陈桂香还在焦急地询问是谁向自己透露了这些事情，便抬眼意有所指地看了一眼孙氏。娘，不是我可什么都没说，他死得那样惨，我怎么可能？闭嘴，给我滚回屋去！孙氏见状也不敢再多言，慌忙拉着还在一旁吃糖葫芦的宁心往自己房内走去。江雨薇则是哭哭啼啼的去拿了背篓，当着陈桂香的面将背篓中的东西全部都倒了出来，又和宁昭拿着猪草去喂猪。娘亲，求你快醒醒！昭儿穿上这身新衣裳，真是俊俏的如同画中的小童一般。娘，您快去瞧瞧吧，宁心她……只见院子里，宁心正狠狠地拽着宁婉的头发，按着她的头就往凉水盆里怼。宁心的尖叫声响彻整个院子。你个哑巴，也配穿这么漂亮的衣服？快说，你这红衣裳是从哪里偷来的？江雨薇看到这幅情景，心都揪了起来，忙冲上前将宁心一把推倒在地上，抱起吓得瑟瑟发抖的宁婉。婉儿别怕，娘来了，别怕婉儿，好婉儿，乖婉儿，我的婉儿受苦了。娘，大娘她打我！孙氏听着自己女儿在院子里哭得撕心裂肺，也顾不上锅里还煮着的菜糊糊了，举着锅铲就冲了出来。你个做大娘的，怎么就能下得去狠手打我们心儿？我们心儿可是娇生惯养的，你的心怎么就这么歹毒呢？你的耳朵倒是不聋，方才宁心在院中那样欺负宁婉，你听不见吗？如今你女儿只哭一声，你便急吼吼地冲了出来兴师问罪了。那是他们孩子之间玩闹，又怎能当真？再说了，宁婉她不是没事吗？我看她都不反抗，
许是同我们心儿玩得很开心呢。江雨薇听着孙氏这番不要脸的发言，便也不想再忍了，又眼神示意冲宁昭笑了笑，便猛地转身朝孙氏冲了过去。未等孙氏反应过来，便直接死命拽住了孙氏的头发，作势就要往冷水盆里按。陈桂香挖完野菜一进门，眼前的景象令他震惊。院子里一片狼藉，他急忙冲上前，用力撕扯着江雨薇按住孙氏胳膊的手。真是造孽呀！你这挨千刀的，难道是想杀人吗？这可怎么活呀？娘，你这是说的什么话？我和弟妹只是在闹着玩呢，方才宁心也是这样和婉儿闹着玩的。你看，弟妹现在不是好好的吗？能有什么事儿？看我们婉儿玩的连衣裳都湿透了。来，娘亲带你去换衣裳，下次啊可不能这么淘气了哟。江雨薇一手抱着宁婉，一手拉着宁昭进了屋，把宁婉身上的湿衣服拿到厨房里，放在锅盖上烘干。正烘着衣服，突然听到院子里好像来了几个生人。有人在家吗？这里是宁怀之的家吗？几位兵爷找宁怀之有何事啊？这里到底是不是宁怀之的家？兵爷息怒，这里确实是宁怀之的家，但是他已经多年未归，应该是早就死在了战场上了，所以……休得胡言！既然是宁将军的家就行，快让开，快让开！对了，再去请个大夫来，快一些！那壮汉说着，就一把将宁老头扯到一边，又示意身后的人将一个马背上的人背进屋里。在厨房烘衣上的江雨薇将这一切都看在了眼里，心中大惊。宁怀之，宁将军。江雨薇觉得自己一开始设想的美好生活，可能要因为这个男人的到来而结束了。既然宁将军送到了，我们也就放心了。等宁将军醒来，还请您转告宁将军，让他好好养伤，不必操心军中事务了。这下又来一个吃白饭的，还是个生病的，家里就这么点钱，全都让你们这些败家子糟蹋没了。此时宁老头也带着宁家村唯一的赤脚医生宁伯进来了。快让我看看怀之怎么样了。还没死呢，里面躺着呢。还请您跟我来。老大媳妇儿，你快些多烧些热水，我看着怀之身上的伤处不少，就先包扎止血才好啊。宁婉许是从未见过这样血腥的场面，一度吓得脸色惨白。宁昭也好不到哪里去，他们对这个父亲也没有太多的印象，毕竟生下了2个孩子他就去当兵了。这男人突然这副样子冒出来，2个孩子会觉得害怕，也是情有可原的。江雨薇轻轻叹了口气，让宁昭和宁婉乖乖在厨房帮忙看火烧水，自己则是回到屋里去帮宁伯的忙。老大媳妇儿，来，帮我把他裤子给脱下来，怀之腿上的伤好似更严重了。听宁伯这样说，江雨薇顿时红了脸颊，自己还从没碰过成年男子的身体呢，今日就……老大媳妇儿，愣着干嘛呢？快些！江雨薇无奈，只得强撑着上手去帮宁怀之解裤带。刚解到一半，突然响起一个冷漠的男声：“放手，我自己来。”好，那你便自己解。怀之啊，你跟你媳妇儿还那么见外干什么呀？我不认识她，我媳妇儿不是周素吗？此事说来话长，日后再谈啊。你如今受伤了，不可多思虑，你且闭目养神一会儿，我先替你上药。江雨薇见此时没自己什么事儿，便也就去了厨房端热水。昭儿、婉儿，你们辛苦了，我先去帮你们爹处理伤口，你们再烧一锅水。宁伯见热水来了，忙替宁怀之擦拭伤口，忙活了好一阵子，才将他身上的伤口都包扎好了，又开了一剂药方，对江雨薇叮嘱：老大媳妇儿啊，如今怀之这伤势十分严重，这几日需要日日换药，你拿着这方子，明日去镇上抓药煎给他喝。只是他腿伤的厉害，
怕是以后再也站不起来了。能保住这条命，我也是尽力了。这几日啊，饭不能疏忽了才好。说罢，一脸惋惜地看着仍旧闭眼躺在床上的宁怀之，叹了口气，才拿了枕巾离开了。陈桂香听宁伯说宁怀之的腿再也站不起来了，便直接在门外破口大骂：刚来一个败家娘们儿，这又来一个吃闲饭的。我们老宁家得赚多少钱才能够贴补那老大一家的？偏偏就他家人口多，有4张嘴等着吃饭，一个能赚钱的都没有，都是赔钱货。江雨薇皱眉听着陈桂香的咒骂声，只想着找个时机尽快分家才好。你在想什么？我是你娘前几日刚替你娶进门来照顾你一双儿女的新媳妇儿，我叫江雨薇。至于你前任媳妇儿，我倒是没见过，不过据说她已经死了。至于是怎么死的，这件事你要去问你娘。因为有个陌生男人和自己同床共枕，江雨薇一夜都没怎么合眼。趁着天色刚蒙蒙亮，他就急忙起床去寻竹林，准备砍点竹子回来做张小床。他想着，反正今日要去镇上替宁怀之买草药，刚好可以把前几天在灵泉水里泡的豆芽拿些去镇上卖了，换点钱攒着。昭儿、婉儿，今日娘要去镇上替你们爹爹抓药，就不带你们去了。你们呢，就乖乖留在家里，好好照顾你们爹爹。娘出去半日就回来了。江雨薇安排妥当后，便去找陈桂香要银子抓药。娘，今日我要去镇上替怀之抓药，他昨夜疼得一夜未眠，今日必须得吃药了，不然伤口会加重的。哼，我看疼死他活该。出去当兵那么多年，1分钱都没给家里寄过，如今成了瘸子，倒是回家来要钱治病了。昨儿个宁伯不是也说了，他这病是治不好的，就这么拖着吧，能给他口饭吃就不错了。我可没钱给他看病。娘有钱拿去给二弟赌博，都没钱给怀之救命吗？嗨，你个杀千刀的！为了娶你，我都给老大花了多少银子了，如今有你照顾他，能让他有口吃的就不错了，别妄想用我的钱给他治病。有你这样当娘的吗？活活治死了周素，现在又想置自己亲儿子的死活于不顾。你怎么知道周素的？是谁告诉你的？你要是不想让这件事闹得人尽皆知，就趁早拿银子出来给你儿子治病。陈桂香似乎是不想再同他纠缠，直接从腰间翻出钱袋子，倒出了10个铜板。江雨薇见他竟然抠门到只给10个铜板，让自己去镇上买药，直接伸手抢过陈桂香手中的钱袋子，就往门外跑去。娘，我不知道买药需要多少钱，你这钱袋我先拿去用，如果有剩下的钱，我1分不少的给你带回来。你个丧门星，你还我钱袋子！你个丧门星，我真是要被你气死了！哎呦，我的钱袋子呀！江雨薇根本不管身后气得半死的陈桂香，跑着赶上了宁武叔的牛车。到了镇上后，江雨薇先找人打听到了镇上的菜市场，寻了一块空地，就开始摆摊卖豆芽。很多人都没见过这样的豆芽，也不知道该怎么吃。江雨薇见旁边有摆摊卖调料的，就直接买了一些调料，现场做了一盘凉拌豆芽，供来往的客人试吃。好吃，好吃啊！姑娘，你这是什么菜呀？就是用这个豆芽做的，爽脆的凉拌豆芽，您带点回去试试看。这一扎豆芽多少钱？5文钱。我今日带的不多，卖完就没了。不贵，不贵，快给我来4扎。众人见有人买，便也都纷纷上来试吃。凡是吃过的都说好。江雨薇带的一背篓豆芽，不一会儿便都被人抢光了。还有许多没买到的，都问江雨薇下次什么时候再来摆摊。我7日后会来镇上赶集卖豆芽，诸位若是想吃，便去集市上寻我就好。如今赚了钱，江雨薇走之前又去调料摊多买了几种常用的调料。
忙完之后，他又紧赶慢赶找到了药铺，按照宁伯给的方子抓了药，这才去找了宁武叔的牛车，跟着他们回村了。江雨薇一进门便看到陈桂香坐在门口等他，快给我钱袋子，花了多少钱？坐牛车来回花了10文钱，抓了7日的药花了50个铜板。你还配坐牛车？去镇上又不远，你走路去不行吗？再说了，宁怀之他都瘫了，抓那么多日的药又有什么用？江雨薇见陈桂香这副胡搅蛮缠的样子，也不想同他多争辩，直接扭身进屋查看宁怀之的伤势。你这个家中的老大也太不讨喜了些，卖命的活计让你去做，如今你活着回来了，家里的人也没一个高兴的。宁怀之收回自己的视线，方才陈桂香的话他都一字不漏地听进了耳朵里。他自然知道从小自己在这个家里就是那个不受待见的人。谢谢你今日替我去买药，不过娘说的对，我走不过也是要瘫在床上了，治不治也都无所谓了，这点疼我还能忍住，日后你也不必再去镇上拿药了。哪有生病不治硬扛的道理？你现在还没死，就自己放弃自己了。你若是怕我花你娘的钱，大不了日后我想法子自己赚钱治你的伤。江雨薇一边想着，一边上手去脱宁怀之的衣裳。不劳你替我换药，我自己来吧。我倒是懒得伺候你，如今你伤成了这样，就不要逞强了。再说了，你我已经是夫妻了，我都不避讳，你一个大男人扭你个什么劲？江雨薇拿出早就准备好的灵泉水替宁怀之擦拭伤口。虽然他不知道这灵泉水的具体作用，但是自己干活累了，用灵泉水洗澡，每次都是觉得浑身轻松，像是被打通了血脉一样。你再睡会儿，我先出去替你熬药，现下你养身子要紧，别想旁的事儿。江雨薇说罢便去了厨房，找了一个陶罐，在院子里架起火堆，就开始熬药，又喊来宁昭和宁婉帮忙看着火。自己则是将今日劈好的竹子量了一个合适的尺寸，挨个锯好，又找了些废料打磨了一些蝎钉榫卯，将床板和床腿组合了起来。娘，你可真厉害，怎么什么都会做呀？没什么大不了的，一会儿啊，娘再给你和婉儿做个竹蜻蜓来玩，保证你们没玩过。对了，昭儿，那药已经熬好了，你盛出来端给你爹喝了吧，小心烫哦。宁昭小心翼翼地将熬好的药盛在碗中，又使劲用扇子扇了扇，想让它凉得快些。见药已经不再冒热气了，便端着药碗送去给宁怀之喝。江雨薇自然也没忘记对2个孩子的许诺，于是又去院里用剩下的废料做了2个竹蜻蜓，送给宁昭和宁婉。2个孩子收到了玩具，都高兴得不得了，在院子里玩得不亦乐乎。宁昭，你想死啊？你哪里弄的这么多好玩意儿？快拿过来给我玩玩。耶，宁昭，你这孩子就是小气，也不知道像谁了。不就是个破竹子吗？给你弟弟玩玩能怎么了？听姑姑话，来给姑姑。不行，姑姑，这是娘亲给我和婉儿做的，不能给旁的人。娘，你看他那个小气鬼的样子，跟他废什么话？我打他一顿，抢过来不就行了？江雨薇拎着马桶一出门，便看到了宁云云带着2个儿子要去抢宁昭和宁婉的竹蜻蜓。哎，昭儿、婉儿，快闪开！直接将方才马桶里面的排泄物朝宁云云泼去。娘，你身上太臭了。娘，你身上太脏了，你身上还有屎呢。哎呀，这可怎么办呢？我不是故意的，方才我不是喊了让你们避让吗？怎么还跟个木头似的傻站在这里呢？昭儿，方才娘是不是让你们躲开了？你听到没？娘，我听见了，所以我才拉着妹妹躲开了，不知道姑姑为什么不躲。就是娘，我们也听见了，你咋不知道躲开点呢？是啊，娘，我和哥哥都听见了的。
江雨薇强忍着笑意，转手去舀了一大盆冷水冲了过来，不等宁云云说话，直接将一盆冷水泼到了她的身上。云云，你这身上太脏了，着实看着难受，我先帮你冲冲，一会儿啊，让徐峰、徐景去给你烧点热水，好好洗洗。今晚就住在这里吧，这副样子回婆家，定也会招人嫌弃的。我看你就是故意的，你就是没安好心。俺娘说你是丧门星，你是一点也没说错呀。宁家也是倒了霉娶你进门，哼，我那个不成器的哥哥也是的，死在战场上倒也利落，如今又摊着个身子回来做啥？还不是想赖在宁家白吃白喝，让宁家的人白白养你们一家4口。陈桂香和宁老头从地里回来，进门便看到了一身狼狈的小女儿。哎呀，你怎么弄成这副德行了？还不是你个丧门星的媳妇搞的鬼！娘，你看看他都把我弄成啥样了！你们两个还愣着干嘛？快去厨房给你娘烧热水洗澡去！你们还真想让你们的娘亲染上风寒，病死榻中不成？哪就那么严重了？你干啥喝着我儿子呀？你算哪根葱？哼，我是他们的舅母，就有资格提点他们。既然你如此说，那便不要让你的宝贝儿子去烧水，你也不必洗澡，就站在这寒风中站上一夜，等身上的脏污干透了，你明日再回婆家便是。走，咱们回屋睡觉。眼不见心不烦。娘，你看看，他都骑到我头上拉屎了，你也不管管他，就让他这样嚣张啊！哎呀，你今日过来做什么？还愣着干啥？你们真要冻死我？让你爹给你们找个后娘吗？快去烧水去！哎呀，我这不是回来看看爹娘吗？而且我听人说我那个不争气的哥哥回来了，还成了残废，这么大的事儿，我不得回来看看吗？确实是个不争气的，还不如死在战场上，倒也省得回来拖累我们这一家老小了。你都不知道他花了我多少银子，刚回来那日便请了宁伯来看病，第二日那个丧门星媳妇儿就抢了我的钱袋子去镇上替他买药。娘，你也真是命苦啊，老了摊上这么一家的败家子儿。你也是好心，这人都残废了，还要那白费那银钱去替他请大夫，真是不当家不知柴米油盐贵。江雨薇带着2个孩子进屋，将陈桂香母女2人的对话都一字不漏地听了来。有娘在呢，不怕。说着又从怀里拿出来2个烧饼，给他们一人分了一个。快些吃，莫要让他们看见了。这是娘今日去镇上给你们买的，吃完就去睡觉，别管大人的事儿。宁怀之见江雨薇对2个孩子是真心的，便满意的点了点头。如今自己活着确实是个拖累，现下他也只想寻了机会便一死了之。死之前唯一放心不下的就是2个孩子，如今有江雨薇照顾孩子，自己便也能放心去了。吃吧，你别听你娘的。我就问你一句，我想同你爹娘分家，你同意吗？我不吃，你吃吧，我吃了也是浪费。你现在是病人，不吃东西病怎么好？你吃了怎么会浪费啊？只有你好好活着，2个孩子才有爹爹撑腰。如今你回来也有几日了，你家人对你的嫌弃你也看到了，现下我们提出分家，对他们肯定是有好处的。我知道我娘有时候会不讲理，但是她毕竟是我娘，我们做晚辈的理应顺从些。你说想要分家，你可想过我现在没办法下地劳作，若是当真分家了，那我们一家4口就全指着你一人养活，你一个女子如何能……哎呀，好了好了，你说的我都懂，你放心，我有办法赚钱养活咱们家，你不信问昭儿。娘能赚钱，我也能帮娘赚钱，我都听娘的。好，那便听你们娘的。见说通了宁怀之，江雨薇便整理了一下衣衫，走出门去。此时院外已经围满了村民，都在嘀嘀咕咕讨论着。这陈桂香这婆子也太不厚道了吧。是啊，这大儿子能活着回来就是万幸了，如今又这样说。就是，
快看，他大儿媳妇出来了。江雨薇见众人都伸着脖子往院里看，孙氏和宁家老二也都回来了，于是脸上立马带着哭腔，柔柔弱弱地说道：我知道如今我们老大回来了，你们一个两个的都看我们大房不顺眼。他现下是病着，只要娘给我们银子治病，定能治好了再帮家里做活的。他才回来几日，你们就这样容不下我们了吗？那个丧门星的贱种，从你嫁过来我们家就没有一天的好日子，一分钱不会赚，只知道吃白饭，花我们二房赚来的钱。现在老大那个拖油瓶还要吃药吊着身子，你还指望那个残废能好起来？就是。我听说我大哥已经废了，当时死在战场上，我们还敬他是个英雄。如今身子不行了，想起了回村了，这不是拖油瓶是啥？他可是你亲大哥，你个当妹妹的不但不帮他说话，却跟着孙氏一起来嫌弃他，你的良心都被狗吃了。你个矫家精，也不知你爹娘怎么生养的你，养出你这么个丧门星，你们江家就把你这样的货色塞到我们家来，看我今天不打死你这个贱种！乡亲们，我才嫁进来几日，我娘就要打死我，我什么也没做呀！求求你们救救我！宁武叔，快去帮我去叫李正来，宁家容不下我了，救救我吧，我不想死啊！一直站在人群里担心的跺脚的宁武叔本就是个心善的，他觉得江雨薇是个老实本分的姑娘，理应帮一把。此时宁怀之在屋内听到了院子里的动静，再也躺不住了。昭儿，快出去看看他怎么样了。宁昭也早就坐不住了，从炕上跳下来，连鞋子都顾不上穿，就赤脚跑了出来。见自己奶奶正高举着锄头要砸江雨薇，也顾不上旁的，直接跑过去企图拦住陈桂香。陈桂香此时早已杀红了眼，余光瞥见有人要上来阻拦自己，想也没想的直接一锄头下去，狠狠地砸在了宁昭的后背上。啊，奶，我疼，别啊！江雨薇听到宁昭的声音，回头一看，浑身从头凉到了脚。此时宁昭后背上还深深地插着那把锄头，背上的血早已经把衣裳染了个透。陈桂香，你这是要杀人呐！他可是你亲孙子，你怎的就如此歹毒了？唉，宁昭这孩子啊，真是可怜呐！这么小的孩子，怎的就要遭这样的罪？真是造孽呀！快去叫宁伯来，快救救我的昭儿，救救他！人群中的周婶见状，忙转身去喊宁伯来救人。昭儿，你醒醒，你不能有事儿，娘不是说过让你待在屋里不要出来吗？江雨薇陷入了深深的自责中，忽然看到怀中的宁昭，眼皮动了动。娘，别哭，没事了，奶奶打了我，就不会打你了。宁昭强撑着将这句话说完，便又昏迷了过去。快闪开，宁伯来了，都闪开！多好的孩子啊，真是造孽呀！他还这么小，怎的就要受这般罪？此时陈桂香也吓傻了，呆愣在原地。宁伯给宁昭拔出了锄头，又止住了血，包扎好了，这才擦了擦自己额上的冷汗，对着江雨薇嘱咐：如今昭儿只是暂时稳定了，不知何时才能醒过来。夜间睡觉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他的状况。如果浑身发热，一定要及时退热，免得伤口感染撑不过去。江雨薇抱着宁昭回到屋里，又替他喂了些灵泉水，随后才盯着一脸着急，已经拼命从炕上爬到了地上的宁怀之，冷冷地说：我说过不要让孩子们出来，外面的事情我会解决，你也老实在炕上待着，别给我添乱。随后用力将宁怀之扶到炕上，头也不回地出去了。请问哪位是李正？你是宁家大媳妇儿吧？我就是宁家村的李正，宁海。
有什么事你说吧。方才的事情想必您也看到了，如今我家相公是个残疾的，宁家人容不下我们4口人，我们也不想再赖在宁家吃白饭了。不如今日就在诸位的见证下，请李正为我们做主分家吧。你可知道，你若是分家出去，你家4口只能靠你一人养活了。你真的想好了吗？我知道，李正，今日的情形你也看到了，如今宁家是容不下我们。娘，大嫂闹着要分家，我看您呐，也别拦着人家出去过好日子了。哼，也算你自己要脸，不强行留在宁家拖累我爹娘，你们呐早该滚出去了。对，分家，今日一定要分家，快把他们一家的丧门星赶走。既然如此，那今日我便来帮你们拟文书。宁老头、陈婆子，你们过来盘点一下家产。我们家人口多，赚一点花一点，攒不下钱，也没什么家产，就是这么一间破房和10亩薄田。别的我不要，我只要2亩地和我屋内的那些东西。好，那村东头的2亩都给你，你屋里的东西你都搬走，放在那里我也觉得晦气。既然今日分了家，我们一家3口也定是要搬出去住的，还要托李正帮我们在村里找一处闲置的房子，我们也好尽快搬走。村东头你家那2亩地前面倒是还有一间小房，只是没院子也没院墙，那是多年前一个猎户来村子里打猎，为方便上山盖的房子。如今那猎户倒是早就死了，房子也是无主的。你们要是不嫌弃呢，也可以搬过去到那儿住下。我们哪还有嫌弃的份儿？既然李正同意了，那我们这几日便收拾搬过去住。只是那房子呀，年久失修了，还得修缮一下才能住人。你们就安心在宁家先多住几日嘛，等房子修缮好了再搬过去也不迟嘛。多谢李正，还请李正将分家书写好，我们来按手印。是啊，李正，我们今晚就签分家书。李正看着陈桂香急迫的样子，无奈地摇了摇头，很快就将2份分家书写好，让他们签名后又按了手印，这才分别交给了他们。宁老头送走了众人，回来时嘴里还念叨着：怎么就分家了呢呀？老大那孩子也不容易，为我们这个家。方才你死哪儿去了？有事就当缩头乌龟，家里的大事小情你什么时候管过？赶紧闭嘴，回屋睡觉去。婉儿乖，哥哥没事的，你先去睡觉。明日娘要去看咱们的新房子，你留在家里照顾哥哥和你爹，好不好？宁婉眼含泪花，冲江雨薇乖巧地点了点头。雨薇，都是我不好，是我拖累你们，我……别说了，如今能拿到分家书，我已经很满足了。日后的日子就要靠我们自己。你是2个孩子的爹，我不会放弃你，我也不想看到你一个大男人整日怨天尤人的。你得快些养好身子，振作起来。你先睡，我先守一会儿昭儿。次日清晨，江雨薇一睁眼，先简单收拾了下，就去找李正带自己去看村东头那处小房子。李正喊上了自己的老婆和闺女儿，拿了些打扫的工具，也跟着来了。陈婆子，你这是要置你们家大房于死地呀！你一个女人家分给你这样荒的地，春播都快结束了，你又要重新开垦，你自己一个人怎么种得过来呢？无妨，能从那吃人的魔窟里逃出来，已经是极好的了。今儿个就先让你宁婶和宁秋帮你先把这屋子简单收拾出来，也好有个地方睡人嘛。你呢，且先住着，过几日你若是想要垒个院墙，便来找我，我另派人手来帮你做。还有那屋顶啊，也是需要修缮的。多谢李正，
今日我就厚着脸皮麻烦宁婶和宁秋妹子了。我们且先收拾一下，等我攒点钱再将这屋子大修一番。现下只有一间小房，住人也确实挤了些。嗨，无需言谢，你现在一个女人家要照顾全家人，自然是有难处的嘛。我们村里人也是能帮一把就算一把。宁婶和宁秋也不闲着，直接开始帮忙清理墙上炕上的尘土和蜘蛛网。江雨薇则是去地旁边的池塘打了些水来进行洒扫。三人整整忙活了一日，才简单收拾了个大概。如今这房子才将将收拾好，还不能做吃食，我也不能留您二位吃饭了。等我忙完了这几日，专程登门道谢。咱们都是女人家，深知你的不易，你也不必如此。你嫁到了宁家村，日后咱们免不了常来常往的，不急这一时。江姐姐，你看这房子连个灶台都没有，日后你们搬过来怎么做饭呀？要不明日我让爹找人来帮你垒个灶台吧。我家的事已经够麻烦乡亲们的了，这些小事我自己就能做了。一会儿我便去寻些合适的材料，明日再来垒灶台。宁婶，你们先回去吧。送走宁婶后，江雨薇看着眼前这间小破屋子，虽然破败，但好歹是自己的房子。去后面的荒地去挖了很多泥土，又寻了许多枯草，找了一些方正的石头，将这些东西通通搬到了屋前，又用水和了混着枯稻草的黄泥，将炕上漏缝的地方、塌陷的地方都补了一遍，这才安心回了宁家。江雨薇刚进门，就见孙氏拧着宁婉的耳朵尖，尖叫着：“哎呦，你这个浪蹄子也胆子大了，还敢来偷鸡蛋，看我不打死你！跟你那个刚进门来的丧门星娘亲一样的讨人嫌。这么小的孩子你都要折磨，你到底还有没有人性了？”哼，你搞清楚，咱们都分家了，一家人怎么还死赖着不走？你这个贱种女儿也是坏得很，竟然还敢来厨房偷东西。娘，不偷，哥饿了。江雨薇见宁婉竟然开口说话了，心里又惊又喜，也顾不上在旁边叫嚣的孙氏，抱着宁婉就进屋了。他方才叫我娘了，婉儿开口说话了，咱们婉儿不是哑巴，她会说话。婉儿很乖，谢谢你，雨薇。不必道谢，昭儿好些了吗？娘，我好多了，你不用担心我。江雨薇先给宁昭喂了灵泉水，又替她擦拭了身子，换了药，这才拿出背篓里的小番茄和烤玉米。这个季节哪里来的玉米啊？雨薇你……哎呀，你只管吃便是了，我是不会害你们的。咱们家吃的东西千万不能跟外人说，知道吗？两个孩子也不问为什么，只是乖巧的点头。翌日清晨，江雨薇早上起床替宁昭和宁怀之换了药，自己则是赶到了新房子处开始垒灶台。一个灶台他一上午便垒完了，随后他生了火来烘干灶台，顺便烧烧火炕，也好让屋子里去潮气，这样今晚便能将就着住进来。一切都弄好了之后，江雨薇便满心欢喜地去周婶家借了一辆板车回宁家搬东西。嗨，你这个贱种，哎，我看看你藏的什么？你们都分家了还赖在这里不走，真是不要脸。宁云云，你这是做什么？宁怀之猩红着双眼，死死盯着眼前自己这个妹妹。你才是贱种，贱人生的贱种，有娘生没娘教的贱种。你一个出了嫁的姑娘，日日往娘家跑，管你娘家的闲事，说出去岂不是让人笑掉了大牙？你才是贱种呢，你全家都是欠债不还的贱种。你看看你那个赌鬼爹，他日日出去赌钱，我看他再这样赌下去，老婆都要卖了还债了。只见他一边伸手抵挡宁云云的攻击，一边不忘腾出手来打他。很快宁云云便败下阵来。哎呦，你弄疼我了，快松开我！哥，我的好哥哥，你管管你媳妇儿。你若是再管我们家的闲事，
再让你那个猪脑子儿子来欺负宁昭宁婉，我便去你婆家闹。你娘管不好你，便让你夫君、你婆母好好管教管教你。好嫂子，你放了我，日后我再也不敢招惹你了。我保证，让徐峰、徐景也不来招惹你家孩子。你就放过我这一次吧。滚！宁云云见状也不敢多停留，只得屁滚尿流地跑了。江雨薇这才回了屋子收拾东西。你会擒拿术？你一个女人家怎么懂那些东西？哦，只是略懂些皮毛。小时候在山上捡了本画册，便是照着那上面学的。如今再找那画册也找不到了。原来雨薇儿时还有这样的故事，怪不得你如今身子这般硬朗。江雨薇也不想同他多聊，只是讪讪地笑了笑，便转身去收拾东西了。我先去送一趟东西，一会儿回来拉你们。到了新房子，见灶台已经烘得差不多了，炕也全都烧热乎了，便将草席铺好，又把板车上的东西尽数搬了下来，归置好后，这才关好了门，回去接宁怀之他们。你个丧门星，你竟然还敢动手打圆圆！我真后悔当初把你娶进门，你根本不值1两银子。既然已经分家了，你爹欠的债便由你来还。还有老大和宁昭看病的钱，你也得还给我。不多，你写个3两的欠条给我，我便放你们走。大嫂，你要是个要脸的，就快些把欠条写好了，要不然我们也不能放你们走啊。刚好我们也不想走，不如这样，分家书作废，我们就继续留在宁家白吃白喝，反正你个当娘的也不能饿死你亲儿子不是？你放心，你好好出钱出力养着我们一家4口，等孩子的病好了，我夫君的病也好了，那我们就能干活养家了。这样长远看来，宁家也不算亏本不是？你还真是恬不知耻，你不要脸，你分家书已经写了，自然不是儿戏。你们刚分家，这钱我也不会催着你们还。宁昭和老大治病的钱我来出，可你爹欠的钱必须你来还，1两银子少1分都不行。江雨薇见天色越来越暗，若是晚上推着板车过去看不清路，再将宁怀之和宁昭摔个好歹，便更是得不偿失。于是便直接拿起地上的纸笔，写了1两银子的欠条，扔给陈桂香，便进屋去背宁怀之了。宁怀之在屋内自然是将院里发生的事情听了个一清二楚，心中对自己娘亲的失望也是越来越深。娘，我们走了。日后每年的节礼，我们会回来送东西给您的。既然已经分了家，平日里无事也就不用再往来了。走吧走吧，快些走吧，我也不图你能给我送啥东西，你们一家4口不赖在家里吃白饭就是好的。江雨薇见陈桂香这副嘴脸，心中更是看不起她，于是头也不回的推着板车走了。到了新家后，宁昭高兴地说：娘，以后我们也有自己的家了。我家。雨薇，这阵子辛苦你了。这房子虽然破败，但是好在还能将就着住人。过些时日，咱们赚了钱再请人来好好修缮一番，多盖几间屋子，院墙也要垒得高高的，弄个大院子，将来养些鸡鸭自己吃也方便，反正这里空地多。还是雨薇考虑的周全。我这里有5两银子，你先收着，日后也能用得上。你怎么会有钱？你不是……你别忘了，我在军中大小是个将军，每月都有俸禄可以领的，只不过是这次因中了奸人的计谋才受了伤。之前在军中攒下的那些银子，估计也拿不回来了。只有这5两银子，还是我属下走的时候留给我的。没想到你还留了后手，这银子在宁家的时候你怎么不拿出来？我本是想将这银子交给娘的，可是自从我回家，她便没去看我一眼。平日她是如何苛待你和孩子的，
我也尽数看在眼里了。如今我们也分了家，这银子自然不能再交给娘来保管了。江雨薇将手中的银子收了起来，便也不再多问。江雨薇去了外屋，用早就准备好的食材做了一餐饭，一家4口吃饱了以后，才安心地睡下了。睡梦中，江雨薇的意识进入了空间，想要给空间里的作物浇点水。恭喜宿主搬家，赠送良田1亩。江雨薇只见眼前的空地又多了1亩，心中大喜，又将茅草屋里剩下的种子都拿了出来种上了，顺便又采了些成熟的红豆和黄豆拿出来晒在了院子里。他趁着天蒙蒙亮，就寻了个好位置开始挖捕猎坑了。刚做完这些活计，就听见宁婉哭着从院外跑回家。婉儿，你这胳膊是怎么弄的？这疼。婉儿乖，一会儿娘去把那些蜜蜂赶走。这几日你不要再出门了，娘在外面设了陷阱，你若是掉进去可就危险了。他也不敢耽误，去弄了马齿苋替宁婉敷上之后，就赶忙出去追寻蜜蜂的落脚处了。他想着，若是能将蜜蜂多养一些，那自己也不用担心白糖的问题，可以直接用蜂蜜来代替了。如此想着，他也不敢再耽搁，用头巾包好了头面，又寻了根棍子将蜂窝打了下来，引走了蜜蜂后，才将蜂窝和自己刚才去摘的栀子花一同拿回家去。做完这些之后，江雨薇算着明日正好是赶集的日子，今日就要在家将油炸糕做好，炸个7、8分熟，明日一早复炸一下就可以带到集市上卖了。宁婉见江雨薇在厨房忙碌个不停，似乎也想出来帮忙，但是看见了地上的蜂窝，又吓得红了眼眶。婉儿不怕，这个是蜂窝，娘已经将里面的蜜蜂都赶走了，不会再蛰到你了。你等着，娘给你弄勺蜂蜜尝尝。宁婉接过勺子，轻轻舔了一口，眼睛一亮，她从没吃过这样好吃的东西，忙拿着勺子往里屋跑去。进屋便上炕将勺子递给宁昭，急切地说道：吃，甜。谢谢婉儿，真的好甜，你吃吧，哥哥不吃了。宁婉看看勺子，又看看躺在一边的宁怀之，慢慢地伸出小手，将勺子递到他嘴边。爹，吃。婉儿乖，婉儿自己吃，爹不吃。不哭，爹吃。好吃，真甜。婉儿乖，婉儿自己吃吧。江雨薇这边将泡好的红豆放到灶上，加水煮烂后，加上蜂蜜炒成干的红豆馅，又将黄豆放在石磨上磨豆浆。豆浆磨好后，搬到外屋盖上盖子，就去将和好的面拿出来做油炸糕。娘，你做的真好吃，这个什么油炸糕我第一次吃，里面还有馅料，真的好好吃。是啊，好吃。怎么样，好吃吧？我明日便要去集市上卖这个油炸糕，明日要辛苦婉儿照顾爹爹和哥哥了哟。娘，你的手艺太好了，这个油炸糕在集市上一定很受欢迎。雨薇，辛苦你了，你明日自己去集上要小心些，别舍不得钱坐牛车。唉，若是我这腿能动。好了，我又不是第一次去镇上赶集了，你就安心在家看孩子。你这腿会好的，大不了我们赚了钱再去镇上请大夫来看就是了。若是镇上的大夫看不好，我们就去城里寻大夫。好，我知道了，我以后不会乱说话了。我要去给李正家和周婶送些油炸糕和制花豆浆，这次搬家他们帮了不少忙，日后还是要常来往的。说完，江雨薇就将打包好的油炸糕和制花豆浆放在背篓里，先去给离自己家最近的周婶送去了。周婶，我还要去一趟李正家，就不进去了。前几日多谢你帮忙，这是我自己做的油炸糕和豆浆，你别嫌弃，拿回去尝尝。
周婶刚要开口拒绝，江雨薇就小跑着离开了。周婶看着江雨薇的背影，嘴里喃喃着：“雨薇不容易呀，自己一个女人家，要拉扯这一大家子人，好在是个明理之恩的，日后啊，能帮则帮吧。”江雨薇将油炸糕送到李正家里的时候，宁秋见江雨薇来了，忙上前拉住她的手，关切地问：“雨薇姐，我听说你们都搬过去住了，那房子现在能住人了吗？”多亏你和宁婶帮忙，现在房子都收拾好了，住人是没问题的。今日我来就是特意来感谢你们，这些油炸糕和制花豆浆是我自己做的，你们尝尝。雨薇姐，这个油炸糕也太好吃了，我从来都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油炸糕。确实好吃，雨薇，你还有这手艺呢。雨薇姐，你都是怎么做出来的呀？这豆浆也太好喝了，你都可以摆摊去做买卖了。你们喜欢便好，我本也是要明日去赶集卖这些东西的。好呀，赶集好，正好我明日也要去赶集，我去帮你打下手，你一个人肯定忙不过来的。好，那咱们就说定了，明日就坐宁武叔的牛车去赶集。江雨薇很是喜欢李正一家人，觉得自己和宁秋的脾气性格也很合得来，便又多坐了一会儿才走。翌日清晨，他小心翼翼地把油炸糕和准备用来装豆浆的竹筒放在背篓里，又提着装满制花豆浆的竹筒就出门去赶牛车了。宁秋见江雨薇来了，忙上前接过她手里的竹筒，笑着说：“雨薇姐，我都等你好久了。”哟，我还当是谁呢？看来分家了你也不安生啊，还坐着牛车去赶集，你哪里来的钱？既然都分家了，你就少在我面前晃悠。我的钱从哪儿来的还向你汇报？那咱们宁家村家家户户每日赚了多少钱，又花了多少钱，是不是都要同你汇报？雨薇姐，你同他讲什么理？他就是个无理都要搅3分的野蛮人。孙氏本想再说些什么，可一想到宁秋是李正的闺女儿，便也不敢再开口了。众人很快便到了集上，江雨薇直接带着宁秋去上次自己卖草鞋的那个摊子，见那里没人，便过去摆好了摊子，开始叫卖。好吃的油炸糕3文钱一个，好喝的制花豆浆4文钱一杯。给我来一杯尝尝。好喝好喝，我从来没有喝过这样好喝的豆浆，快再给我来上3杯，我带回家给孩子们尝尝。宁秋见状，忙高兴地上前帮忙盛豆浆。一旁凑热闹的人也早就馋得不行了，见着众人直夸好喝，都忍不住来拿出钱买。江雨薇在旁边收钱，宁秋就负责装豆浆，忙得不亦乐乎。制花豆浆配油炸糕才好吃，我家的油炸糕让你吃一次就忘不了，大家快来尝尝呀！方才买了豆浆的人听说配着油炸糕更好吃，便都纷纷掏钱来买油炸糕。江雨薇和宁秋越干越熟练，两个人搭配起来速度快了不少。不一会儿功夫，油炸糕和豆浆都见底了。油炸糕和制花豆浆只剩下10份了，后面的乡亲不用排了，等下次再来买吧，实在是不好意思，下次我定会多备些，让大家都能吃到。哎，我说你这个摊主，你怎么不多做点呢？哎，就是，白排这么久的队喽。哼，我家孩子都哭得不行了，就想吃你这口油炸糕，你这还卖完了？江雨薇正一边收着钱，一边给没买到的人赔礼道歉，就看见孙氏急吼吼地拉着正哇哇大哭的宁心跑了过来。你倒是会捣鼓，又做什么油炸糕什么豆浆的，都不知道先拿去孝敬公婆，你心还真是够黑的。快些将剩下的油炸糕和豆浆都拿出来，我们家心儿要吃。你真是个天大的笑话，我为啥要拿给你家心儿吃啊？你要买下次再来吧，今日的已经卖完了。说着就把最后一份油炸糕和豆浆打包好，递给一个男子。
孙氏见状就要上前去抢那男子手中的东西，脸上还不忘陪笑着说：哎呀，你看看这位大哥，不好意思，这是我们自家的买卖，我们家孩子要吃，你就别跟一个孩子抢了，你下次再来买哈。我可是付了钱的，你算老几啊？上来就抢我东西，臭婆娘！江雨薇和宁秋见状相视一笑，便收拾了摊子就要离开。好你个江雨薇，你亲侄女都馋哭了，你都不舍得给她吃，哪有你这样当大娘的？你家闺女你惯着，旁人可不惯着。再说了，我可没有这样黑心烂肠的侄女，小小的孩子就知道欺负弱者，都让他娘教坏了。好你个江雨薇，你等着，咱们走着瞧，我回去就告诉娘，你有钱还不还她银子。喏，这是你今儿上午的工钱，多亏你来帮忙，不然我一个人真的忙不过来。下次赶集我多做些，咱们也能多卖些，到时我再多给你些工钱。不用雨薇姐，我就是来帮忙的，左右我在家闲着也是闲着，别提什么工钱不工钱的。哎，你再推脱，下次我可不敢用你了。听话，拿着，我得去给你宁大哥抓些草药，再买些吃的用的，你自己去逛逛集市吧，咱们到时去宁武叔的牛车那边会合。宁秋见江雨薇非要给自己工钱，便也不再推脱。江雨薇这边去买了些吃用，替宁怀之抓了7日草药后，又去寻了木匠铺子，将自己画的轮椅草图给了木匠，请他帮自己打个轮椅出来。忙完了这些，江雨薇才赶到了牛车那边和宁秋会合。江雨薇到家后就急忙进去看宁昭。哎，昭儿，你那伤口才刚好，怎么就下地了？该多养养才是。娘，我身子都好了，现下也不疼了，整日躺在炕上，我实在受不住了。娘，你今日去赶集，东西都卖完了吗？今日准备的东西都不够卖呢，下次赶集要多准备些才行。雨薇，今日里你一个人去赶集，定是忙坏了吧？不是我一个人，今日李正家的宁秋帮我一起去卖货，我和他脾气处得来，下次赶集他还同我一起去。今日我给了他20个铜板工钱，下次多卖些也能多给他一些。有人帮你就好，我本还担心你自己一个人应付不过来呢。几人正说着话，突然听见屋外一阵巨响，不知是人还是猎物，我先出去看看。江雨薇挨个检查自己挖的陷阱，走到一处大坑的时候，看到掩盖坑洞的杂草和树枝都不见了，见那坑下正站着一头野猪，不停地挣扎着想要往坑上跑。江雨薇看着眼前的野猪，似乎是在看一堆银子，直接找了长竹竿，将叉子牢牢绑在竹竿上，用力地朝坑下的野猪头部扎去。江雨薇手法利落地将猪切割分成了几块，一次次放在篮子里，让宁昭往上拉。两人忙活了10几趟，才将这头大野猪分割完。他看着满院子的猪肉，自己吃是怎么也吃不完的。昭儿，你快些跑到村里喊，就说李正家门口卖野猪肉，10文1斤，数量不多，想买的快些来。江雨薇也不敢耽误，很快便来到了李正家。门口已经有不少人在等着买猪肉了。昭儿，你先去一边歇歇，看你累得满脸都是汗。这个小宁昭是个做生意的料啊，我就是听见他吆喝才来买的。是啊，老大媳妇儿，宁昭真是个好孩子，这么小就知道帮忙了。江雨薇冲他们笑了笑，手上的动作也不停，十分麻利地切猪肉收钱。一板车的猪肉很快就卖完了，只剩下一个猪后腿。江雨薇等了一会儿，见没人来买了，便想着带回家自己炖了吃。刚招呼着宁昭推起板车要走，便碰见从地里回来的陈桂香和宁老头。好你个黑心肝的玩意儿，你这分家出去几日就忘了家里还有我这个老娘了啊？有猪肉都不知道往家里送些。你也想吃猪肉？等一下，刚好剩下这一个猪后腿，再来晚点可就没了。我先帮你称称。
不用称，那么麻烦干嘛？都给我吧。哼，称称而已，不麻烦的。哟，刚好是6斤5两，多的5两算我送你的，6斤一共是60文钱。你看是现在给钱，还是我们跟着你回宁家取？你个狼心狗肺的，我是你婆母，我要吃你点猪肉，你居然还要跟我张口要钱？你是我婆母不假，若是按照之前没分家的时候，别说这猪肉了，就连这卖猪肉的钱我都得一分不少的上交给你。可如今咱们已经分了家，你也知道我一个女人家的拉扯全家人不容易，你还故意分给我村东头那2亩荒了好几年的薄田，如今就连我赚点糊口钱你也看不下去，还要过来闹得我做不了生意。你可知道你儿子瘫在床上等着用钱买药，宁昭前些日子被你伤得刚能下地，宁婉也是个小的，等着我回去给他做饭。你说的没错，这些都是你们宁家的种，可你曾管过他们的死活吗？唉，陈老婆子，你给老大一家留一条活路吧。就是，看看人家都被你逼成啥样了。哼，分家的时候我可在场，好东西一点没给老大家，如今怎么有脸来要这猪肉的？陈婆子，你又不是吃不起猪肉，你若是真想吃，就花钱买了吧。陈桂香见众人没一个向着自己说话的，顿时气得上气不接下气，指着江雨薇刚要开骂，就被身后的宁老头一把拉住。你还嫌不够丢人呢？快跟我回家！啊，娘，你可真厉害，咱们回家吧。江雨薇无奈地笑了笑，便带着宁昭推着板车回家了。等众人都睡下后，他盘算着下次赶集若是要去卖卤味的话，只有宁秋帮忙是不够的，只能带着宁昭和宁婉去帮忙打包了。若是这一次卖得好，修房子的钱也就凑够了。又想到那轮椅该是做好了的，不如就带着宁怀之一起去赶集，刚好可以试试新轮椅，最好能去镇上找大夫瞧瞧他这腿还有没有救。江雨薇一边想着，慢慢地睡了过去。次日清晨，江雨薇被宁昭喊醒。娘，你快醒醒，我听到外边又有动静，莫不是又有猎物来了？听到猎物2字，江雨薇一个机灵就醒了过来，爬起身穿上外衣就跑了出去。只见陷阱里面正蹲着一窝野兔，江雨薇有些失望，和野猪比起来，野兔确实不算什么。这是小兔子，婉儿。小兔子，兔子可爱。既然婉儿喜欢，那咱们就先养着，日后也可以攒些兔毛，替你和哥哥织毛衣。宁昭和宁婉见自家养了一窝兔子，很是高兴，两人连饭都顾不上吃，背起小背篓就去山脚下给兔子割草了。自己则是进屋将泡柳叶的水换了几遍，觉得没有苦味了，才开始调馅包包子。怀之，我上次在镇上替你找木匠打了个轮椅，明日赶集你同我一起去吧，我让宁武叔来家里拉你，你也好去集上试试新轮椅，再逛逛集市，总是在家里闷着也不是个事儿。好，那明日我便同你们一起去赶集。江雨薇又嘱咐宁昭帮忙看着火，自己则是挑了几个好看的包子，用荷叶包了2份就出门了。先去给周婶送了1份，江雨薇又去找了宁武叔，他家里刚好也在吃饭。武叔，快尝尝这刚出锅的柳叶包子，鲜着呢。老大媳妇儿，你刚说这是柳叶包的包子？那柳叶那样苦，还能包包子？是呀，吴婶，柳叶摘下来以后要泡上几日去了苦味儿，包包子才好吃呢。你尝尝我包的。哎呦，老大媳妇儿，还得是你会做饭。这包子确实好吃，竟然比那集市上卖的肉包都好吃呢。好吃，好吃，果真好吃啊！你个死老头子，慢点吃，别噎着了。你看你跟几辈子没吃过包子似的。
五叔，明日赶集，我想带着我家怀之一起去。你也知道怀之那腿不方便走路，所以想麻烦五叔绕点路去我家接他，我们可以多付一点银子。嗨，老大媳妇儿，你这是什么话？咱们乡里乡亲的，我哪能多收你银子呢？你放心吧，明日一早我便先去你家接人。那便多谢五叔了。五叔五婶，你们先吃着，我先回家收拾了。第二天，江雨薇早早起来，将油炸糕复炸了一遍，足足装了2个背篓。走到村口时，见孙氏等人已经在等宁五叔的牛车了。孙氏见江雨薇拉了这么多东西去镇上，顿时眼前一亮，上前就冲宁怀之说：“你好歹也是宁心的大伯，家里做这么好的吃食，也不知道差人给宁心送点。还有公婆上次想吃你家点猪肉，你那抠门媳妇儿都不舍得给。”弟媳，你也是女人，自然能理解你大嫂一个人拉扯这个家不容易。既然宁心想吃，今日我便做主送她一个油炸糕，再多了可是要花钱买的。毕竟这些东西都是你大嫂她一个人辛辛苦苦做出来的。你可是宁心的亲大伯，怎么就这样小气呢？给你，你要走就快些上车，莫要耽误了我们去赶集。我不去赶集了，你们走吧。随后似又想到了什么，突然露出一个耐人寻味的笑容。哼，咱们走着瞧，不就是个油炸糕吗？很快众人便到了集上。江雨薇先是让宁五叔将宁秋、宁昭和宁婉3人送到集上去摆好摊子，自己则是让宁五叔帮忙拉着宁怀之去木匠那里取轮椅。见到轮椅后，江雨薇很满意，又扶着宁怀之坐了上去，让他试试自己操作转弯前进。宁怀之很快便熟悉了。雨薇，谢谢你，有了这个轮椅，我也能下炕帮你做些事儿了，太好了。今日就要让你帮我摆摊卖货，不然还真是忙不过来呢。咱们快些过去吧。此时摊位已经聚集了不少的人，宁秋手忙脚乱地收钱，宁婉和宁昭则是帮忙打包。江雨薇见状，忙将宁怀之推到了放卤味的摊位前。怀之，你负责卖卤味，就按15文一斤来卖，刚开始可以先给他们试吃一下。宁秋见江雨薇来了，忙将早上收的钱都递给江雨薇。雨薇姐，这些客人都是上次吃了好吃，这次又来买的老主顾，我还没吆喝，这小半桶都快卖完了。辛苦你了，秋妹，咱们早些卖完，也好早些回家。多谢诸位捧场，还请各位排队购买。今日我们还带了卤味来卖，大家可以免费试吃。快到中午时，油炸糕和制花豆浆还有卤味都卖完了。秋妹，今日辛苦你了，日后你若是没事，还能来和我一起赶集吗？雨薇姐，哪里就用得了这样多？你还是跟上次一样，给我20个铜板就成。村里的人出去打长工，一日才能赚30文钱，如今我只忙活了半日，你却给我30个铜板，这实在是太多了。拿着，这是你应得的。以后你来帮我赶集卖货，我每次都会给你30个铜板的工钱。雨薇姐，谢谢你，这是我第一次自己赚钱。江雨薇推着轮椅，带着一家人来到了城北的回春堂，进门便对伙计说：“你好，我们想请大夫看看他的腿。”伙计见有病人上门，忙将他们引到了内院，请了林大夫来查看。林大夫先替宁怀之把脉后，又掀开裤子仔细查看了他的腿伤。只见他又点头又摇头的。林大夫，今日来是想请您看看他这腿还能医好吗？能好也不能好。大夫，您这是什么意思啊？你这腿啊，受伤不轻，如今能养到现在这般模样已是不易，定是你家人细心呵护才养成这样。这本来这腿呢，不用指望还能站起来的，可如今却有一丝希望，只是……大夫，只是什么？您只管说，只要能医好他的腿，我们都会尽力去做。
他这腿需要扎针，配合艾灸治疗。当然，这些只是辅助作用。他还需要每日泡药浴来养着腿伤。更重要的是呢，要喝我给他开的药方。这药方别的药材倒也常见，只是那药引须得用千年野山参才可发挥起作用。这千年野山参是极为珍贵的药材了，别说你们家能寻来，就连我这日日守着这药铺，与诸多达官贵人打过交道，都不曾见过这千年野山参呢。你们又如何能寻来呢？余威，你的心思我明白，只是我这腿是不中用了，咱们回吧。林大夫，若是我能寻来这千年的野山参，您就有把握医好他的腿吗？林大夫欲言又止，只是冲江雨薇点了点头。江雨薇得了肯定的答复，心中便有底了。不过是千年野山参，自己家里靠着山那么近，空闲的时候就可以去山上找。若是找不到千年的，找个100年的拿回来种在空间里，也很快便会养成千年人参。如此，宁怀之的腿就有救了。他如此想着，便带着宁怀之他们去买食材，又去买了一些葱、姜、蒜和辣椒的苗子。4人采买了一堆东西，这才赶到宁武叔的牛车那儿，坐着牛车回家了。刚进村口，便见周婶一脸急切地在村口等他们。雨薇呀，快些回家看看，你家着火了。等众人到之后，周婶家的宁有才正带着自己家大儿子宁铁柱和小儿子宁武拼命提水灭火。好在他家离池塘近些，众人合力很快便扑灭这场大火。再看此时的房子，已经烧得只剩下一个空壳子。宁昭和宁婉见自家房子没了，便直接坐在地上哭了起来。但是江雨薇作为家里的顶梁柱，肯定不能在这个时候倒下。他迅速用意识进了空间，盘算了一下这些日子的收入，加上今日剩下的银子，刚好够20两。秋妹，还劳烦你今日回去请李正帮我们找人修房子，我们出2顿饭。现下各家地里也有活计，能来帮忙的我们也不让他白干，1人1天20文的工钱。我们不怕人多，这次房子要加盖还要大修，所以人越多越好。我知道了，雨薇姐，你放心吧，我这就回去让我爹去找人。雨薇，如今你家烧成这样，怕是不能住人了。这几日你们就先将就着住在我家里吧，虽然挤些，但是好歹有个睡觉的地方。周婶，今日之事多亏了你发现的及时，如今再不能去你家麻烦你了。你家房子也不大，若是再住进去，我们一家4口更是不行的。好在如今天气热了，露天睡上1晚倒也无妨。今晚我先简单收拾一下，能睡就成，明日大伙来帮忙修了屋顶就好了。周婶见江雨薇这样说，便也不好再说什么，只是打发了自己家那几人回去做晚饭，自己则是留下来帮着江雨薇打扫。众人收拾好了之后，江雨薇又挨个检查了一下墙体，确定没有裂痕，才放下心来。雨薇，你们这也没办法做饭，不如今晚就去我那里吃饭吧。江雨薇忙摆手，已经够麻烦你了，周婶。我们今日去赶集，还买了些吃食，晚上够吃的了。你快些回去休息一下吧，这都帮我们家忙活了1整日了。雨薇呀，这话我本不该说，只是我憋在心里实在难受。今日你们去了集上后，陈桂香便带着孙氏来过你家，还翻了院墙，进屋不知在翻找什么。我本想出来拦着，可是你有才叔非不让我来掺和你家的事儿，毕竟那是你婆母和弟媳，于是我便回了屋。可等我再出来的时候，你家就已经着火了。雨薇，我真的不是故意不帮你们的，你也知道你婆母那人刁蛮得很，我怕被他缠上。周婶，你这是说的什么话？如今你已经是帮了我们大忙了，我知道的，你的难处我都知道，你快些回去休息吧，今日多谢你了。送周婶回去之后，
江雨薇将宁怀之推进了屋里，看着露天的屋顶，无奈地笑了笑。唉，今晚咱们要遭些罪了。我的竹床也被烧没了，咱们4个在炕上挤一挤，没有被子盖，睡在一起也能暖和些。我先烧炕，热点饭菜，咱们吃了睡觉。于薇，跟着我，你受苦了。我只可惜了，这房子都是你一点一点收拾出来的，如今全没了。无妨，反正咱们也要修大房子了。这次啊，我定会修一个又大又安全的房子，定不会让贼人再闯进来。于薇，你是说这场火是人为的？别想那么多了，我先去烧炕。2个小哭包，可别哭了，明日咱们家就要修大房子了，快吃，吃饱了有力气，明日帮忙盖房子。娘，咱家真的要盖房子吗？当然了，不光要盖，还要盖一个大大的房子呢。宁昭听了扑哧笑了，还冒出一个鼻涕泡。江雨薇见状，忙用手帕替他擦了擦。宁怀之看着江雨薇对2个孩子温柔的样子，心中顿时升起一股暖意。一家4口吃完饭后就挤在一起，将就着睡了一晚。早上，江雨薇早早就起来了，趁着没人的时候，去空间将今日要用的食材都拿了出来。等他这边准备好了，李正也带着一大帮子人来了。今日咱们主要是先将屋顶补好，再帮我在院里厨房门口的这个位置垒一个连锅灶。日后我准备重新挖地基，在这间小屋并排的左右两边各盖一间大屋，连着2侧便直接盖上2个厢房。后面的2亩荒田，我准备盖个大院墙围起来当后院，前面这个院子也要围个大院墙。门口2边和房前要盖上大的遮雨棚，屋后帮我盖个猪圈和鸡棚，如此就麻烦诸位了。老大媳妇儿啊，你这么盖可得花不少银子呀，你放心吧，李正，银子我都备好了，只管让大家尽心帮我做活，吃食和工钱上自不会亏待大家伙的。李正听江雨薇这样说，便给众人分配好了工作，让他们开始干起来。陈桂香和宁老头准备去地里干活，正好经过这里，看着宁怀之院里的情形，2人都是一惊。哎，他们哪里来的银子修房子？昨日我怎么没找到？宁老头不知发生了什么，想要过去看看，一把被陈桂香拉住。哎呀，你少管闲事，咱们都分了家，如今他家的事也不该我们管了，地里的活你不干了。今日人多，江雨薇直接用竹笋混着猪肉炒了大锅菜，又炒了2个青菜，随后又拿出半扇排骨做了一道糖醋排骨。江雨薇见此时已经晌午，饭菜都做好了，又取了之前包的柳叶包子在锅里热了一下，便招呼着众人先吃饭。趁着众人吃饭的功夫，江雨薇将李正叫到一边。李正，你也知道昨日我家里着火了，如今我们家住在这村东头，离村里有些远，所以这次建房子，为了安全起见，我还是想建个砖瓦房。只是我手头银钱不足，后院的地就先用石头垒个高院墙，日后等有了银子我们再修整。只是这前院和6间房，我们定是要按照砖瓦房来修的。你家的事儿啊，秋昨个就回去跟我一五一十的说了。如今你家忙着修房子，也顾不上找那放火的人。你想盖砖瓦房，自是好的。那这样吧，下午我便去镇上帮你买砖瓦。那就多谢李正了。如今我们家盖房子，许多事我顾不周全，还望李正多帮着提点些。如今这房子盖好了，我们也不准备搬去别处。这房子的地契我们也想早些办下来，还请李正帮忙算算面积和价格，我也好留出些银子。这都不碍事儿，我一会儿便回去拟了地契，下午去镇上正好一同办了。这屋后的地呀，本就是你们宁家传下来的，这6间房和前院的位置有2两银子就足够了。江以为这才安了心，又去取了2两银子递到李正手里，才去忙活着和宁怀之他们吃饭。
此时从地里回来的陈桂香和宁老头正好走到这里，闻着院子里的肉香，二人都不由得咽了咽口水。陈桂香便忍不住了，抬脚就要往院里去。你不要脸，我还要脸！咱们自家儿子盖房子，我们宁家没出一个人去帮忙，如今又如何能舔着这张老脸进去吃饭呢？我看你这副窝囊样就来气！我是宁怀之的老子娘，我辛辛苦苦将他养大，又帮着他养2个小杂种，如今我去他家吃口饭都不成了。他一把甩开宁老头拉着自己的手，头也不回地往院子里走。今儿个诸位帮我们宁家盖房子，着实是辛苦了。大家吃饱了就抓紧去干活吧，我来收拾桌子。陈婆子，你和老大不是都分家了吗？今日是来帮忙的？我看到不像，哪有趁着饭点来帮忙的呀？就是，我若是主家，定是要拎着扫帚将人赶出去的。陈桂香心一横，也不管旁人怎么说他，如今他已经1个多月没沾过荤腥了。只见陈桂香一屁股坐在长凳上，将众人挤到一边，又一把从旁边人手里抢过一双筷子，伸手就要去叨肉。江雨薇此时突然想到了她嫁过来的那日，想要吃口肉，就被陈桂香和孙氏联合起来欺负。如此想着，江雨薇伸手就过去夺下了陈桂香手中的筷子，递回原来那人手中，随后又生生将陈桂香拉了起来，笑着说：婆婆不必来我家操劳，如今我们也分了家，就不事事劳你费心了。我本也不想操劳，可是哪有你这样过日子的？雇人做事还给吃这样好的饭菜，我们老大命苦，本就受了伤，又找了你这么个丧门星的败家子，如今怕是房子还没盖起来，钱都让你们给霍光了。娘，你莫要再闹了，我们这个家是雨薇撑起来的，家里的大事小情都听雨薇安排，我们已经分了家，你就不要再来插手我们的家事了。好，你有了媳妇儿忘了娘，我怎么就养了你这么个白眼狼啊？早知道当时就该将你扔到山里喂野兽，也好过白养你一场。婆婆，若是不想将昨日的事闹到官府去，便老老实实回家去，日后也别再来打我们大房的主意，否则我定会让你和孙氏在牢里度过余生。你好你个江雨薇，我才不稀罕吃你一顿饭，咱们走着瞧。他此时早已没了风采的气势，拉着宁老头就跌跌撞撞地跑了出去。被陈桂香这么一闹，众人也都没心情吃了，纷纷起身干活去了。很快便将院外的灶台和昨日烧了的屋顶都修缮好了。李正那边也赶在天黑前将砖瓦都拉了回来，又将地契亲手交给了江雨薇。第二天，江雨薇早早的起来，打开院门，让宁怀之在家等着人来干活，自己则是准备出去转转。江雨薇走到房后的池塘，突然灵光一闪，便跑到池塘边去看。今日若是能抓条鱼来做菜就好了。他正想着，便看到池塘里有一只大鱼游过来。江雨薇想也没想，便直接伸手去抓，直接收获一条大鲫鱼。江雨薇将鱼扔到岸边，又如法炮制抓了4、5条，这才满意的提着鱼回家了。来干活的人见江雨薇手里提的鱼，顿时惊讶道：老大媳妇儿，这鱼不能吃啊，腥气得很，而且还很苦，还有鱼鳞，吃在嘴里啊可难受了。是啊，若不是说荒年没人会吃这种东西的。大家安心干活，这鱼啊交给我处理就行，保准让你们吃一次还想再吃。